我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 TVBS 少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沈富雄委员、张志豪议员、尹乃菁小姐、洪孟凯委员、黄建豪委员、林珍羽议员。好，那么大家期待啊，以色列跟哈马斯真的能够停火了哈。川普说呢，第一阶段这个停火协议是可以达成的啊，因为第一阶段放人质嘛，比较简单嘛哈。那说已经漏了曙光了啊。以色列跟哈马斯都同意撤放他们手中的人质啊，但是现在呢，加沙90%的民宅都被毁了，很惨啊。然后呢，重建工作要很多年，要花530亿美元啊。那另外呢，川普说我愿意做加沙计划的担保人，说很多个国家要监督来停火，部队来监督啊。那下一步怎么走？说以色列要撤军。但是呢，还控制将近60%的领土，看这叫做加沙走廊。以色列撤军的土在这个黄线，所以呢，这个他还要控制了差不多60%的领土那所以呢，这个剩下的呢，这个不到40%。那阿拉伯国家说，主要是哈马斯对解除他武装还是有戒心了。武装都解除了，然后将来新的政府我又不能够在里面扮演角色，那我干嘛？阿拉伯国家说他们有信心劝哈马斯缴械，不要再搞了那说一个惊人的内幕说，其实现在这个和平计划1年以前就写好了，但是以色列总理呢就是不拿出来，一定要等到川普上台才肯签。当时呢叫做三星期的这个协议那当时讨论了3星期呢，已经都同意了。哈马斯2024年9月已经接受这些条件了，但是以色列不接受，川普上来再说所以就要把这个好处给川普那川普能不能拿诺贝尔和平奖呢？挪威现在很紧张，挪威说如果不给他，川普可能报复。这个挪威的这个主权基金有2兆美元，不少钱了那么这是全世界规模最大的这个财富主权基金可能变成川普报复的目标，因为这个主权基金有40%都投资在美国，川普到时候冻结不给他，他不给我诺贝尔和平奖，我们就报复他，所以呢很担心所以川普现在已经变成这个真的是大家都怕他。那所以呢，但是呢，挪威说已经做好川普报复的准备，而且今天下午5点公布诺贝尔这个和平奖的这个颁奖。在停火以前就决定了，他不会到今天才决定看你川普到底调停的怎样不可能嘛那另外呢，川普说这个欧盟这些国家、北约都同意我国防预算提到 GDP 5%，只有西班牙不肯。西班牙总理说这跟我们这个国家的目标不同，所以川普说应该把西班牙逐出北约，不给他参加北约，把他赶走、赶出去我们看一下。I want to congratulate you for what we have seen in the past 24 hours in Gaza. Thank you. I think it's a historic deal. 访问美国白宫的芬兰总统当着川普的面疯狂赞美。In history has solved 8 wars in a period of 9 months. Didn't do it for that. I did it because I saved a lot of lives. 川普略带傲娇的说，促成以哈停火又不是为了得那个奖，但他预计周末要飞往埃及主持签署和平协议。I think it's the hostages will be coming back Monday or Tuesday. I'll probably be there. I hope to be there. 最快下周剩下的40多名人质，无论是生是死都能够回家了。最后一道关卡也已经打开了，以色列内阁正式批准了协议。We couldn't have achieved it without the extraordinary help of President Trump and his team. 总理纳坦雅胡身边还多了左右护法，都是川普派来的特使，变相监督内阁投票，以免横生枝节。What if Russia and Vladimir Putin attacks Finland? Would you defend Finland? I would. Yes, I would. They're a member of NATO. I would. They're great people, but I don't think that's going to happen. I don't think he's going to do that. I think the chances of that are very, very small. How would you exactly defend Finland and, yeah, thank you. Say what? How would you defend Finland? Vigorously. 根据合作备忘录，第一批4艘破冰船将在芬兰建造，之后7艘透过技术转移，由芬兰协助在美国境内打造。
老沈，川普做很过瘾的，大家都要拍他马屁，他讲他好得不得了，这样怎么看？我觉得天下的爱恨情仇啊，都不是绝对的，因为是加沙走廊啊打得太烂了，一片焦土，所以现在稍微可以得到喘息的空间啊，或有一点和平的曙光。其实两边呢都觉得不错啊。现在你看阿拉伯国家都主动的说要劝哈马斯缴械，那这个俘虏将来要被释放的家属都同意啊，和平奖应该给川普。你看这个就是说跟现状的惨烈，这个是很好的结果，相对是好的。那你就是说你再怎么讨厌川普这个人，你不得不佩服，因为他手中握有的筹码实在太多了，所以他只要稍微 maneuver 一下，很多事情可以从他手验。我觉得挪威啊不要害怕，因为川普这个人蛮聪明的，因为我觉得他只要这样继续下去，下次就是俄乌战争搞好，然后跟伊朗讲好，然后金小胖讲好。我跟你讲，你还有3年多啊，这个和平奖一定是你的，每年都给他。因为我觉得川普不会急着这一次啊，因为他说他那个饭壶那一天，他有亲身到，他说我要看这个场面，但是我不是为得奖而来，他也晓得现在得不得这个奖不重要啊，对不对？所以呢，这个我给川普半个掌声，好不好？来金，我是很讨厌他。但是不与人废言。来，来金，这个川普如果有像沈大佬那么识大体，一半就好了。川普气死了。如果这次诺贝尔和平奖不给他的话呢，真的很难预料说他会做出什么样的事情。达成8次的解决和平了问题了，因为呢，战争他这个人生啊，其实也是在报复哈，他要实现呢，他过去呢。就是没有达到的事情，他最讨厌的人就是奥巴马，哈，所以那个时候呢，奥巴马呢，他不是就说你根本就是非洲裔哈，就用各种肯亚人，对，用各种各样的没有资格选美国总统，对，来羞辱他哈。可是没想到呢，奥巴马呢上台不久之后就拿了诺贝尔和平奖。说实在的，这个奥巴马也不知道他自己为什么拿诺贝尔和平奖，所以他把奖金都捐出去了哈。就纯粹呢，就是因为呢，我觉得就是因为他是第一位这个非裔美国人总统哈，所以当时呢诺贝尔和平奖颁给他。也是让大家这个跌破眼镜啊！那川普呢？他现在呢？他在这一任2.0的时候，他就要达成他过去没有办法达到的事情，而且呢，他要把一切的这个过错呢，都怪在就是笨拜登 Sleepy Joe 哈 Sleepy Joe 对 Sleepy Joe 好，然后就都是你们的错，那我最棒，我好棒好。从这个以哈的和平来讲的话，当然是非常的不容易啊，而且呢，在这个时间点上呢，他终于可以达到这个停火呢，真的所有人都松了一口气。可是这样子的背后呢，是巴勒斯坦6万多人，可能实际上的数字还超过这个，由鲜血换来的。以色列呢，用这种种族灭绝的手段呢，去清剿哈马斯，去清剿这个巴勒斯坦的这个民众，这样子的如此的不顾啊，所有的这个战争的规则和规范，换取来的这样子一个和平是非常脆弱的。但对于哈马斯来讲，他已经没有办法再打下去了啊。第一阶段的停火协议呢是比较容易达成的，第二阶段呢要他缴械。对于哈马斯来讲的话呢，他如果不缴械，那是死路一条。他如果缴了械，他能够保证以色列不继续报复吗？中东这些国家为什么都劝哈马斯缴械？因为他们都不想接巴勒斯坦建国的这个烫手山芋嘛。纳坦雅胡呢，他现在呢去看这整个的过程的时候呢，他就会很清楚的知道，他如果没有错误的去攻击卡达的话，这件事情呢不会这样子的急转直下，因为他去攻击卡达，然后呢要去斩杀这个哈马斯，破坏了卡达作为美国在这个中东调解这个以哈之间冲突的一个调停者的角色，毁了这个美国呢对于中东的和平的承诺，所以使得其他的阿拉伯国家都反了啊，然后呢也对这个美国呢开始产生疑惧。如果说呢川普在这个时候不下狠手哈，不威胁这个纳坦雅胡，叫纳坦雅胡呢去跟卡达的总统道歉，然后不威胁这个纳坦雅胡，你再不停火，我就武器不供应给你的话呢，纳坦雅胡不会停的哈。
然后对于中东的这些国家来讲呢，这川普如果在这个时间点他还不紧急的介入，然后任令这个以哈的战争持续的这样子进行下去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看到中国的军事力量还有俄罗斯的军事力量会以直接和间接的方式进入了中东地区，所以以哈的停战其实对显露在我们面前的就是一个血淋淋的国际之间弱肉强食的一个教训。赖清德呢已经不止一次啊，把台湾呢比拟成这个以色列，说我们要像以色列一样呢，有这样子非常强悍的自主的国防力量，才足以抵挡外籍的侵略。他错了。其实台湾今天的处境呢，更像哈马斯，更像巴勒斯坦，更像乌克兰。所以在这种没有国际承认，然后没有这个没有美国这种恶霸势力在背后撑腰的情形之下，所有的和平呢都是纸上谈兵。我想现阶段听过之后，第一步当然大家最关心是人质交换那个部分，但是这是第一步了。那这件事情我想也赶不上今天即将公布的这个诺贝尔和平奖的时程，因为据我们所知，其实大概6号的时候就已经决定出人选，那只是现在等过程嘞。所以今天公布的结果，我猜想应该不会是这个川普，当然。川普会不会后续提出去报复？那看他的心境怎么样。那当然，我觉得这个人质交换的中间的过程，因为涉及到说这个只是现在先嘴巴讲讲，因为等到事情发生之后，我想这个和平奖川普至少就会拿到，因为后续在人质交换的过程，包含说确认怎么换，然后由谁来换，然后还有运输啊、安全保障等等这些环节，有可能双方又有不同的意见跟想法。那再加上双方目前为止，哈马斯也没有承诺要缴械，而且以色列现在也在那边还是一样部署他的重装备，所以后续会不会因为谈判破裂？因为那地方已经打很多年了，所以随时重启战火也是有可能的事情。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觉得还是要冷静的观察。我觉得并没有大家想象中这么乐观。打了2年，你看这个加萨走廊90%的建筑都被毁了，都毁了，那多惨啊！因为战争发生在哪里，那边就倒霉。大家永远要记住这一点：哪里有战事，哪里就倒霉。好，所以战事绝对不应该，而且不可以发生在台湾。只要发生在台湾，尤其台湾，你看到台湾36000平方公里，2/3是山呐，1/3只有12000公里是平地啊，你能够承受多少打击？你能够承受变成战场吗？休息再回来。到处都山。好，那么老共搞一个叫做燎原1号，哇，这燎原听起来。杀气很重哦，野火燎原啊，这种是雷射武器哦。先上了这个071的登陆舰，说功率比美国的伯克级驱逐舰有一个叫做太阳神系统还强很多哦。因为呢，太阳神只有能够带60千瓦，就6万瓦了哦。那这个可以300千瓦，千万30万瓦哦，所以这个比那个大5倍，哇，这个功率哈。那今年93的时候呢，有亮相啊，这是这种激光、雷射的激光啊，雷射激光的武器哈。那说呢，这个武器很厉害啊，本来以为说它会再放在动555型驱逐舰非常先进的，就没想到呢，这个它现在在动71综合登陆舰，就表示要强化近岸作战的防御能力哦。那这个非常厉害哈。说呢，这个反舰的飞弹来呢，这个5秒就给它融化了。这个飞弹来，我打上去后，你那个飞弹5秒钟就没有了啊。那另外呢，赖清德啊也发表了第一份的国防报告书，那主要说将来我们要发展无人机啊，采取 AI 的战略啊。那另外呢，因为他们要编那个什么韧性预算等等的啊，国防预算就占了1000多亿哈，里面编一个战备水。120块，那马文君说啊，8亿买水，对不对？应该3到7亿，1亿就够了。然后就被网友去出征了，说水你都不给，水你都不给人家喝哦。那顾立雄说，因为我们要买叫长效饮用水，短效是不行的哦，1年就要换，那个水保存期1年就换。我们买那个水可以放很久哦，然后都不会坏，里面也不会细菌。也不会有微生物，通通不会有哦。那另外呢，买一个说把250万去买一个会议桌椅，怎么那么贵啊？哦，那国防部出来说呢，而且还花5万块买长官坐的椅子。国防部说，因为呢打仗的时候
长官压力太大了，所以一般的椅子坐了以后不行，整个会垮，要那种这种抗压的椅，压力再大哦都撑得住哦。然后呢，要符合人体工学哦。然后呢，说250万呢，也不是买一张桌子250万哦，而是有50人用的会议室大型组合桌，就是50人桌子好像不需要250万啊，你都在干什么哦？那郭立雄说，国防部不会买这么贵的椅子，5万块哦。那后来呢，网友就说了，说你说120块水是参考日本，那在网络上就看到日本这个水可以用5年，看到没？5年保固水，人家只合台币27块啊，你去哪里买这个水？太空买啊？哦，日本就有啊。你说仿效日本，日本就高27块用可以5年啊。其实你只要封的好哈，没有这个空气什么进去，它怎么会有细菌？它不会的。就像我们喝牛奶，对不对？常常牛奶说效期是这个两个礼拜、3个礼拜。王瑞瑶曾经做一个实验，他们放了3个月牛奶都是好的，你只要杀菌真的杀得彻底，没有外面的杂质进去，它就可以放嘛。道理就这么简单，就是有细菌、有杂质菌、有微生物菌，它才会坏嘛。哦，好吧，这个所以呢，水看你怎么保存嘛。啊，那网友说不到27块，对不对？网路说呢，民主价值是要钱的，你再质疑说不应该喝这么贵水，你就是中共同路人，水都不给我们喝啊。那蔡英文跟赖清德的这个国防报告书差在哪里哈？赖清德讲的是要打不对称战争，然后呢，这个蔡英文赖清德讲的要 resilience， 老沈最喜欢讲的防卫韧性啊，就是打我可以忍耐，我可以这个可以防卫了很久啊。那另外呢，赖清德也是要打造台版的防空系统，以色列呢有铁穹。哦，美国川普有金穹哦，我以为我们叫做白金穹，他们说叫铁穹哦，防空飞弹啊，但是没讲内容到底是什么了啊。那另外呢，这个国防专家是说，张庆是说，横空出世，突然跑了一个台湾之盾，台湾 Dome， 台湾这个顶了哦，一个顶哈，国防部也搞不清楚，说总统突然讲这话，我们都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啊，我们看看。大陆军舰战力持续推进，才在93阅兵亮相的舰载激光武器辽源1，近期被官媒证实已成功安装于东部战区071型综合登陆舰四明山号。央视透露，这套舰载激光系统拦截范围长达10到20公里，可在5秒内熔毁超音速反舰导弹导引头，代表对岸的海上防空将进入无限弹仓时代。激光就不一样了，激光是光速运行。它基本上就可以实现瞄准就是截获，发射就是命中。辽源1舰载激光武器被安装在四明山号前甲板76毫米主炮后方，但网络流传的这张照片，官方尚未证实。大陆央视强调，辽源1单次发射的拦截成本只需大约1块钱美金，远低于传统防空导弹，可实现弹药自由，有效应对无人机蜂群攻击。说明不是说你来讲了，我们就一定要接受，也没有说你一定要接受。只是马文君质疑，为和平形式设备更新预算要3000多万元，其中会议桌椅得花250万元，联合作战中心也要买长官座椅，每张5万元。像是供一个50个人使用的会议室，那这个桌子因为它在战情中心里面，它必须要在桌子上去安装一些这个电脑荧幕啊等等这些，那中间啊可能也需要做定制。看我们的官兵是在一个长时间，而且通常是高压力的一个状况之下做这个椅子，一方面要符合人体工学的需求，国防部不会买这么贵的椅子。蓝营立委质疑的还有国防部编列近8亿元要买特规长效期500cc 瓶装水，预估每瓶120元。Mr. Chairman, I strongly believe that Taiwan needs to do its part and to pay. 大陆航母展现的战斗力势必让美方高度忌惮。我觉得主要是因为国防预算最近大幅增加，不知道怎么花啊。你给我那么多钱，我怎么花呢？反正就编嘛。这不是只有在台湾发生，美国以前就发生过，被人家骂说什么买一个椅子，美国也是买一个垃圾桶要6000美金呢、美国海军买个垃圾桶6000美金。我告诉你哦，你说这个预算什么多1000亿啊、2000亿啊、3000亿啊，大家没有感觉那是什么？但是你说
他的垃圾桶$6000，台币那个时候是30几，等于是差不多这个2000多块，2万多块，买一个垃圾桶，他就要20几万买个垃圾桶，$1000多少？$1000就是3万嘛，所以6000是差不多20万了，20万买一个垃圾桶，我家买个垃圾桶怎么才什么200块？怎么海军买个垃圾桶要20万？有感觉，所以那个时候美国这种事情被人拿出来挞伐，就是你们这些都这么贵，你的飞弹多少钱买？什么潜舰多少钱？我们老百姓真的不知道。但是你跟我们同样的东西，为什么你花这么多钱？你家椅子5万块买吗？沙发也许5万、10万、20万，一个椅子做的椅子，对不对？一个会议桌这250万哦，那是搞什么鬼啊？来孟凯。而且你不能讲哦，讲了你就是打击国军士气。对你就是不支持国防，不支持我们的防卫韧性，但是完全错误的概念就是我们支持国防，可是一定要把钱花在刀口上。先跟各位观众朋友报告一下，这一次讨论的这个预算是什么预算？不是年度总预算，因为年度总预算是我们接下来才会再审的，而且明年的国防年度总预算也大幅提升。第二，也不是国防特别预算。今天在这里面讨论的其实是因应关税的特别预算，也就是5000多亿里面，其中它包裹里面进来1000多亿，叫做防卫韧性里面的1000多亿里面有这一些预算。那我们就讲嘛，如果说你这一些是会议室、会议桌、会议椅要用，你可以编列在年度总预算。如果说你今天是国防武器相关要用，你可以编列在国防特别预算，你再提出来。但是今天民进党政府不编总预算，不编特别预算，而是放在因应关税预算里面的其中一块，叫做防卫韧性，里面1000亿，然后有这一些东西。你觉得这一些东西真的有急迫性、必要性跟需要性，一定要利用这样的机会暗度陈仓吗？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他又讲到是说要跟日本看齐，要跟日本学习。那我们就讲，如果说真的日本看齐、日本学习的话，最简单潜舰。日本我刚查了一下，日本资料，如果说现在要做一艘潜舰，日本的造价超过800亿日币，也就是5亿多美金，换算台币差不多180几亿左右。我们的潜舰多少钱？我们潜舰将近是人家的3倍，要400多亿、500多亿。好，你跟我讲是说，因为我们要潜舰、国建、国造等等的部分，所以我们要很高的一个经费。但是为什么我们没有办法每一次都是把钱花在刀口上，每一次都买得比别人贵？再者，看到5万多的这个椅子，今天我们看到刚刚的那个协商现场，就是顾立雄来跟马文君这边来沟通，马文君把这个预算荒谬的地方给点出来。到最后讲一讲之后，顾立雄讲说，那这样子我不要编了，我们不要买了。那换算回来，不就代表是说这笔预算其实它可有可无，可用可不用嘛？藏在那个里面，我今天编一个5万块的椅子，见仁见智啦。你今天说它有什么按摩功能，有什么减压功能，有什么舒压功能，那有没有需要花到那么贵的一个费用？那还有，如果说你今天被挑出来之后，我连解释都解释，或说我没有办法自圆其说，到最后我自己国防部就说，那这样我不要买那么贵的椅子的话，那不就代表说当初他放进来就是存一个侥幸的心理嘛？我统包一大包进来，你们如果说有挑得出来，我就把它给拿掉；如果你挑不出来，嘿嘿，我就来买。是不是凸显了？其实这就代表说，过去到现在我们一直强调，预算我们一定合理的预算我们一定支持，但是不合理的预算应该挑出来的时候挑出来。最后我也必须要讲一下，今天早上赖总统，因为当然我们等一下会有这个国庆文告的部分，可是当就这一点所谓的台湾之盾，如果说连我们现在出炉的国防部的年度报告书里面都没有这样的一个名词，而今天总统用国庆典礼的高度来去讲出这样的话，其实这凸显了一个现在的矛盾：国安单位、国防单位以及三军统帅，是不是这3个部分没有一个统合，或者说没有一个长远的计划，也导致于说国防年度报告书里面居然没有这样的一个名词，但今天总统讲出这样的一个词语，那未来会不会因应这样子而又再做大幅的改善？而每一次的计划，其实我们都希望的是想过再来做，而不是想到什么做什么。我想，对于一个国家的国防来讲，绝对不是如此儿戏。主持人，我补充一下，你说，你们各位讲的这种预算的编法，其实它背后所隐藏的危机比大家想的更严重。你想，我喜欢看战争片，尤其是看当年国共内战的时候，不管是老共也好，国军也好，他们的山洞里的司令部
哪有什么好的椅子啊，对不对？现在一个将军啊，如果坐4个小时，如果腰酸背痛，一定要5万块的椅子才能够好，这是将军的身体不好嘛？他需要的是什么？他一点韧性都没有，他需要的是核心肌群的训练啊，对不对？他司令部的旁边要有一些练核心肌群的东西，重训的设备。你4个小时就不能撑。你打什么仗？你一点韧性都没有，这个才是关键啊！我们并不是要求我们的国军呢、一定要卧薪尝胆，那这你起码不能被钱太多没有打仗把它惯坏了，变成金枝玉叶，你知道吗？我刚就想啊，你在里面这个什么指挥司令部做那么贵子，那个兵在前线打仗多么辛苦，你自己想想看。休息一下再回来。这不能打你这个。